讨活动四之三，谁把杯底变浅了？一，取一发光的沉水小灯具，置于不透光的杯子底部。二，由杯口处往杯底看灯具，然后逐渐向下移动视线，直到无法看见灯具为止。三，固定眼睛的位置，慢慢的在杯中加水，会看到什么现象呢？慢慢加水至杯中时，会因为光线折射的关系，变得可以看见发光灯具。想一想，若加水后恰看到灯具边缘，画出加水前后光线的行进路线，装水前的光线行进路线，装水后的光线行进路线。